摔伤吧。孩子，谢谢你，这冰滑，你走的时候啊，也要小心些。嗯？你干什么你呀？这是我给我们家宝做的滑冰场。滚！我的滑冰场被他破坏了。奶，您孙子要是喜欢滑冰，可以去正规的滑冰场。您把水洒在这里，很容易让过路的人滑倒摔伤。哟，你家住海边啊？转得这么快，那不是给他们留了一条道了吗？哪个不长眼的非要往这儿踩？再说了，摔伤了关我什么事儿？宝，咱别理他，这桶水泼上面，咱们的滑冰场就大功告成了。您，妈，快看，我在超市抢到了打折的鸡蛋和罐头，还有宝儿最爱喝的奶茶。哎呦，这是谁干的缺德事啊？太没素质了！你别笑。